兄弟，别都别嫌别弃别，别奇怪啊！他妈，我们这对脑子都不太灵光。啊，是这样子。这么畸形的吗？时候还是这样子。对，我们三次变正常的时候还挺正常的，知道吧？对，正常。你上次这么不正常，还是上次？你们也开始讲这种屁话了。讲话像放屁的时候还是像放屁？听君一席话，先听一席话。有听一席话，对。我猜的，我看这是听君一席话，听君一席话，感觉像没听似的，谢谢你哦。我操，吓死我了！你那个雷，那个老六，我不知道吓得我，吓得我屁股夹紧了，好吗？出现了，我看一下吧，这个。人了，兄弟们，来人了，来人了！哦，来人，来人，来多三个，来了两个。你觉得他们会在哪儿呢？在微信楼，万一在微信楼，我的感觉一般在微信楼。能来都是这个地方来。骚瑞，你好像看到，离我近一点，我有点没有安全感。我不够吗？我不够吗？你很近，我说他们俩。这里还有个震爆弹，你怕他们死是吧？你一个就够了，太多了，急。怕他们死，你怕他们死是吧？我怕他们死，我怕我死，他死了，那我不够吗？我想我们两个活下来，让他俩去送，好吧？那有震爆弹那一楼，我拿到了。这人都躲在哪里呢？就是我跟你说，昨天晚上做了一件很过分的事情。他说什么了？他放了个屁给你闻吗？不是，我在跟人一对一打，就是 solo 的时候，他一直让我去救他，他怕我打不过那个人。没有一直啊，好啊，对对对，讲了两次，讲了两次，我感觉我的实力得到了羞辱。被我打了一个被我打了一枪的人啊！我跟盒子说，你没对过吧？你不会对不过吧？要不先来救吧。那个人都踩在我鼻子上了，然后阿明一直说没有一直啦，就讲了两次了。对，我很慌呀，我很怕盒子没有打过他，然后他当时心态有点崩， 你知道吗？他当时心态很崩的。没有崩，就是遇到那，就是我很怕你对象没对过。因为你昨天晚上状态不好，一直都是那种对。我昨天晚上状态不知道多好。怎么会有这样的奇怪的名字？怎么鼻子堵的？有一种猜测，脑袋疼了。去杀人。好，来，我先。幺零一百二十米。他不可能那么快上飞机的。哎呀，偷走了，就是飞机的，飞机那个围墙。飞机围墙我去过了呀。机场那边我们清过一次的，对，就你说七个人的时候，我们该不会在那个老六多的那个楼里趴着吧？对，小机房，小盖房。走吧，走吧，他就出来了。你们能去哪里呢？来都两次，是不是人机啊？没有第三人称视野这个说法。三哥，没有这个选项。三哥，你不说话，三哥，你不说话，你等会儿必被六死。你下一次开麦必定是你说救我。三哥。大哥有说话，不中，然后试图进了一个笼子，又聋又哑的，你叫他干啥？我又聋又哑，其实我们进来之后不应该问有没有麦，因为所有的手机都带麦克风的。那我们应该问什么？长不长嘴？